由杨洋、赵露思、李若彤、张丰毅出演的电视剧，且是天下真的在书迷和粉丝们的期待中开播。这部剧可以说是未播先火。不仅仅是原著 IP 给力，更有杨洋这样流量大咖、新生代人气小花赵露思的参与主演。更重要的是，之前那些剧透照片中能看出剧组是花了心思，无论穿着打扮还是背景道具都非常有质感，一看就是非常用心，并没有在糊弄观众。好容易等到开播，演员、场景、场面、道具，甚至对于这些年轻演员来说最难的演技都能入情入境。虽有不足，但是在同类古装剧中也算是上乘好剧，唯独配音让人听了之后恨不得立马弃剧。究竟为什么好好的电视剧要用配音？尤其是杨洋原本嗓音中就自带磁性，而且台词功底也不差。在我们看来，放弃杨洋的原声不用，而是找来另寻他人给他这个角色配音，完全是多此一举。尤其是选用著名配音演员边疆为杨洋饰演的风兰溪配音，如果闭上眼，脑海中马上浮现出的是《陈情令》中蓝忘机的脸，或是《楚乔传》中宇文玥的脸，这样如何能让观众不出戏？至于全剧失败中的失败，非赵露思的配音莫属，且是天下中赵露思饰演的白风夕是一个个性洒脱率直的女子，出场往往手起刀落，说话自然应该干净利落，而不是那种拖拖拉拉、黏黏糊糊的执拗劲儿。可能给赵露思配音的那位人士，要么是看多了赵露思之前出演的剧，要么是看赵露思长得甜美可人，所以给白风夕配起音来就选择那种娇憨浪漫的甜宠剧女主腔调，让人听了发腻，从而心中生厌。这声音完全与白风夕不搭，而且是完全是张冠李戴。这位配音演员应该是根本不看剧本，没有人告诉他这部戏不是甜宠剧，而是权谋剧。不是男帅女静就得上演古装偶像剧。无论是白风夕的性格还是整部剧的氛围，都没有拖腔拉条的必要。要知道，声音对角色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就像季冠霖给孙俪饰演的甄嬛配了合适的声音，才让这个角色更上一层楼。合适的配音可以成就角色本身，不合适的声音却能毁掉这个角色。可能配音配多了，所以配音演员们就难免机械化、千篇一律的风格和腔调。难怪观众总会吐槽配音不贴脸。好像内地的古装剧必须配音，好像已经成为一种约定俗成，毕竟80%的古装剧都是后期配音。配来配去也都是业内那几个配音公司来完成这些业务。对于他们来说只是一份工作，对于我们来说这种流水化作业会毁掉整部剧。近些年来，只有赵丽颖的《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》用了原声，从主角到配角全部都是原声，但是一点都没有影响它成为观众心目中百看不厌的经典。